职棒的发展却让人相当的忧心。统一狮队的总教练吕文生因为涉嫌背信罪，在下午被裁定交保。之后，他和太太前往中华职棒联盟召开了记者会。对于整起事件，他说感到十分抱歉。本人非常抱歉，所以我愿负起全责，立即请辞统一狮总教练职务。跟我最爱棒球的先生说，我真的很抱歉。吕文生的太太谢富裕声泪俱下，发表了三点声明，强调双方没有金钱往来，整起事件也和打假球无关。他对于他的先生吕文生感到非常的抱歉，而吕文生也表示将会辞去统一狮队总教练的职务。至于联盟方面会不会将吕文生除名呢？有任何的最新消息，我们都会持续带您来掌握。